毛豆，啊，啥的，啊，别跑，站搁那儿。怎么的？站搁那儿。啊，啥的？我站搁的。今天又买什么？买羊腿。羊腿？你也不会买啊？嗯、羊腿这块肉不好吃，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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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块，你看，哎，给我吃羊腿喽！安哥，你也说吃吃喝喝，来，别安哥，给我，安哥，安哥，哟，你看，小帅不？嗯，这么羊腿，哟，这大羊是羊腿不着？小毛蛋买个白菜来，俺有点少放点肉吃。管我跟俺讲，好嘞。这都瘦肉疙瘩，改道。加清水泡半个小时，这煮出来羊肉不膻，而且傻白的。锅里加水，羊肉冷水下锅，盖上锅盖，开锅。拿去上面的糊沫，沫子去除干净以后，加一颗白萝卜，再加一颗大葱。萝卜可以去除膻味，大葱可以去腥增香。盖上锅盖，小火焖烧一个小时。鳝鱼粉条，用冷水提前一个小时泡发。大白菜，用清水清洗干净，大白菜帮子和叶子分开，白菜叶我们切开之后有烧羊肉吃，切碎就行了。菜帮，这劈成一个一个的哈，再把上面的叶子全部削掉，留全部是留帮哈，就这个菜帮，然后再把大白菜的帮子切成小茎子，再弄点金辣椒子给切碎，放在大白菜一起，再弄块生姜给皮开开，先切片，然后切丝，最后切末放进去，大蒜给配配去，加点盐腌腌就行了哈，别的什么都不要放。哟好，那个里边，哎呀，你看，这都是腌过了，这个猪味儿。切点青蒜，弄过来，谁不托人吗？你这样挪，挪住了，挪不能挪，挪住之后，我给你上撒点椒盐。大葱、萝卜、辣椒就不要了哈。这个羊汤得盛出来啊，羊汤不要糊了，羊汤好浓。煮羊肉的汤，连骨还骨出来。现在又蘸酱吃，趁热气，又往身上吐出来。让你当过怎么样？站哎，站
这要搓着吃的。哎呦，老油！我妈烧糊了。哎呦，大葱花，倒羊肉。倒入羊汤，哎呀，下入大白菜叶子，哎呀，这一锅白菜羊肉汤，大忌他会干时候，刚要吃饭他来了，大忌哥来吗？你这那掐准点来是吧？正好最后一步下去了，他开始了，他俩人咔咔到这了。烧味放点盐，放点盐，放把青蒜。这羊肉切的，这是白鲜羊肉。羊肉汤里边来个黑胡椒。上菜。回那回的，你这是你端起来的。好，兄弟，我没接住。快上菜喽！哎呀，又是一大锅！哎呀，香菜、蒜黄倒进去。今天那穿的好。老公，你别跑。没得买白菜的啊，这边吃的没得给。好，开始喝。上上得包到现在吃，那现在还没。那你包这个，来吧，这肘子，这个太香了。这叫你吃一张的哈，来一块啊。炒了，慢慢炒。你又炒了？炒了。那你炒了？我这几方里都够了。那我开始吧。你再开始吃啊？